学篇，这次要带大家去爱尼岛玩哦。那么去爱尼岛，我们有两种方式：想要去地底河看大自然形成的洞穴超市吗？这次要带你三点连线，从公主港到地底河，地底河再到爱尼岛的三点交通。那除此之外，我们还补充我们在爱尼岛订票的时候遇到的一个小问题哦。那个问题一旦差，可以价钱差到两倍以上的机票票价，你想不想知道？我是周易，我是祥州。那为什么我们想要去巴拉望呢？因为我们问了好多 local 的 Filipino， Where is the most gorgeous attraction in Philippines？ 他们的回答几乎都是巴拉望，几乎没有任何一个人跟我们回答龙山岛或者苏或者波尔岛之类的。因为巴拉望爱尼岛可是有天堂净土之称，它的海水不是蓝色，它是碧绿色的耶。而且你在海下游泳的时候，围绕你的鱼群就好像你在水族缸里面汁多而且汁缤纷，会非常激动。那么海上呢？它可是电影《神鬼认证》里面人鱼岛的取材地点哦，被岩石峭壁包围那种壮阔感，真的心旷神怡。那缺点呢？最麻烦的地方就是交通了，因为到爱尼岛的时候，它交通其实蛮复杂，而且蛮远的。不过也许就是这原因，所以爱尼岛一直有保佑他们的超美丽的大自然景观，还没有被破坏。所以今天要教大家该怎么简单的去呢？请接着咻。前往爱尼岛呢有两种方式，方式一，我们从马尼拉机场直接国内线抵达爱尼岛，这样只要1.5小时左右就可以到喽。那方式呢，则是从马尼拉机场飞往公主港机场，差时间也是大概1.5个小时。那到达公主港机场以后呢，我们还必须要换路上的交通工具，大概6到8小时左右就可以到达爱尼岛喽。我们刚介绍两种方式，但是肉鼻头呢，我们却选了第二种方式哦。那为什么呢？为了要去肉鼻头推荐度5颗星的公主港地底河啊，到底是什么样的美景？右上角资讯卡带你看，值得我们这样特地绕去呢？好了。那接下来我们要教大家两种方式，最后我们可以抵达爱尼岛哦。方式一，直达爱尼岛。路线呢，国内线马尼拉机场 T4 到了爱尼岛机场之后，再转搭接驳车20分钟左右，你就可以到热闹的地区。国内线直飞的机票必须要到 Air Suite 买票，那它的价钱相对比较贵。那这边特别注意一下，像我们这次就在 Air Suite 订票的时候，我们就遇到一个问题，是我们看到便宜的票价的时候，可是我们没有把它结账，结果导致我们下次再去订的时候呢，马上价钱就变2倍以上了，真的很夸张。因为它会记录你的订票者的行为，所以可能这个价钱他就觉得你会买，他就提高票价。我们上次真的就遇到高于原来票价2倍，差很多，所以请大家在订票的时候要特别留意这件事情哦。那关于马尼拉机场转机 T4 到底该怎么去呢？有上岛资讯卡现场画面实际带你走一趟哦。方式二，从公主港直接前往爱尼岛，这也就是肉鱼头上一次的选择。那路线呢？我们是先从飞机马尼拉机场，然后到公主港之后再转陆上的交通。那陆上的交通有两种选择，一个是 van 小型厢型车，或是巴士。那这两个差在哪里呢？小型厢车它的相对来说速度比较快。然后巴士呢，它速度比较慢，可是它相对来说可能会比较舒服，因为它空间比较大一点，你有可能可以在里面走动，伸伸懒腰之类的。伸伸懒腰。选择 van 的方式呢，搭车地点机场对面就是司机举牌等候区喽。包车我们上次是10人座4000匹左右，就可以到达爱尼岛哦。三点连线，一路向北湾，先从公主港出发，然后我们再前往地底河。地底河结束了之后呢，再沿着路线直接抵达爱尼岛。但这个路线呢，必须透过包车的方式前往，因为包车的话，你可以自己安排行程，直接这样过去，就可以省下这一段的时间。看它小小短短的一段，它来回的车程就需要2个小时哦。这也就是肉鼻头这一次的选择方式，分享给大家。接下来要跟大家介绍巴士的方式。当你到达公主港机场以后呢，我们必须要先搭大概15分钟左右的车程，就可以到了 Saint Joe's 巴士站。然后呢，这边有2家巴士可以到达爱尼岛。我们在肉鼻头官网有巴士时刻表，还有票价的资讯哦。然后接着我们就从巴士站出发，大约6到8小时左右，我们就可以到达爱尼岛了。票价呢，大概到400到500匹左右一人。又到了 ending 的时刻。那图文版的教学呢，请大家到我们下方的官网有更详细的说明哦。还有巴士的车票，然后还有票价提供给大家哦。别忘给肉鼻头一个喜欢哦。那请你在下方留言，你觉得爱尼岛比较漂亮，还是科隆岛呢？还是你有觉得其他更漂亮的地方，你可以分享给大家哦。右上角别忘了收看地底河到底有多么值得去哦。那肉鼻头去到这里，See you， 拜拜。现在在一间阿翔意外找到的餐厅，在3层。
他们发现一件非常特别的事情，就是